家里的柜门铰链坏了，就换上这种带液压缓冲的平装铰链，它不像原来一样掏窟窿了，直接就可以平装，而且装上就不用调整，开关流畅，操作起来也简单。不用打孔抠槽就能安装的荷叶铰链，直接用螺丝就可以固定，大大的降低了施工难度。带液压缓冲，不管你怎么开关门都特别静音柔和。以后家里安装柜门就用这种带阻尼缓冲的平装荷叶，它不需要开孔抠槽，直接用螺丝就能固定，强度一点也不差，不仅降低了施工难度，而且带有阻尼缓冲，关门不会有噪音。